他在自家的后院发现了一座金山，可找来警察帮忙辨别，却被忽悠只是颜色一样的黄铁。可是老太太走后，警察就掏出了手机。当天下午，一群以狩猎为由的家伙就来到了金山脚下，打算探一探这座山到底能有多大。然而探测器嗡嗡作响，即便扫到根部都没有停下来的打算。很明显，这座财富已经超出了警察的心理预期。为了合法采矿，他事先就找来了负责办采矿手续的官员。可就在官员汇报的时候，转头却发现老太不知什么时候已经站在他们的面前。原来老头害怕被骗，打算弄下来一块拿去鉴定，没想到正好发现了自己被骗的事实。他愤怒地上前质问警察为什么要欺骗自己，没想到警察却借口说上午的人不是他，一定是老太认错了人。看出老太对金山也有企图，警察赶紧转移话题，妄想吓唬老太，放弃分上一份的打算。 여가 할매 땅이야. 이거 땅 주인 따로 있어요. 뭔 소린지 알아? 그리고 이거 할매가 먼저 발견했다고 해서 이게 다 할매 거가 되고 그런 게 아니라고. 老太听完这话，转身就要离开。警察本以为他是被自己吓到，就在暗自庆幸之时，没料到老太居然折返了回来。 땅 주인이라 했니? 따로 있지. 너희들이 밟고 있는 요 땅, 여기서 저기까지 죽은 내 아들 놈 땅이다. 警察也没料到这片土地居然属于老太死去的儿子，而按照他说的法律，这座山理所应当也合法的属于老太。眼看到手的金山不属于他们，于是立马就有人冲了上去。这家伙玩命跟老太商量分账的问题，可就在焦灼之时，一旁无聊的高官却不小心闹出了乌龙。 一伙人冲下山坡，发现老太没了动静。就在他们不知所措之时，虽然被吓了一跳，但好在没闹出人命。可贪心的高官却突然提醒，这片地依旧属于活着的老太。听到这话，警察也开始犯难。可仅是短暂思考了一瞬，他就在心里萌生了一个打算。由于在场的家伙不是泼皮就是老赖，于是不愿放弃财富的警察便威胁他们把嘴巴牢牢封严。 他们灭口的时候，紧张的无心观察四周，也因此丝毫没有发现背后的山上有人掰开了枪管。身为守山人的老头，原本打算像往常一样出门巡山，却在路过警局的时候，被朴警察通知今天会有山崩，不允许任何人私自上山。老头觉得此事蹊跷，便偷偷钻到了山上，这才目睹几人对老太做的一切。原本他打算通知警察局长，可一时间却找不到信号，这才让打算救人的他把枪上好了子弹。 因为在路上发现了奶奶的项链，女孩这才上山寻找奶奶。趁着所有人慌乱起来的瞬间，老头也赶紧冲下了山。可他刚要把女孩带走，却发现警察已经站到面前。警觉的老头瞬间发现，眼前的家伙绝对不是他碰到的姓朴的警官。但此时想逃肯定是来不及了，因为那帮拿着猎枪的家伙已经走到了他和女孩的面前。老头不动声色，慢慢的合上手机。可这极其微小的举动，却还是被眼尖的警察发现。 영감님, 그 핸드폰 좀 빌립시다. 배터리가 남는 게 하나도 없어요. 산이라 그런지 빨리 달래요. 너는 핸드폰 있니? 发现老头果然想要报警，警察当场就没收了他的手机，然后一把抢走女孩手上的项链，打算将两人也在此灭口。两人抢枪的时候，警察不小心将项链掉在了地上，女孩上前跟着争抢，却因此意外搂响了猎枪。当救人者变成杀人犯，也只能像猎物一样到处逃窜。没有了手机的联络，老头赶紧写了个字条。他本打算让痴傻的女孩去找孙警长过来帮忙，可女孩却执意要回去拿回项链。无奈的老头只好赶紧承诺说替他去拿，然后看他离开之后，果断反向引开追来的凶犯。常年跑山的老头虽然在山上如鱼得水，但几个年轻的家伙还是逼得他不得不暂时先躲到一边。他打算偷听几人的秘密，却不曾想还是被警察发现。 高官猛然想起老太还没有死掉，于是便打算将所有死人的罪名全都嫁祸到老头的身上。뭡니까? 아, 저 하랍니다. 하래요, 직접. 아니 뭐 한 배를 탔다 뭐 그런 거지. 아, 근데 마무리 잘 합시다. 面对这帮杀人的凶犯，高官也不敢忤逆他们。可身为一个怂货，他还是犹豫到了老头醒来。 영감님, 영감님.
뭐라고요?老头打晕高官，便追去打算救下老太，却没想到因此意外发现，居然有2个朴警官出现在面前。原来发现金山的是没有胡子的警察哥哥，而他打的那通电话是要弟弟冒充他找人来山上查看。为了能够不被人发现财富，警察才编出山崩的借口。而老头碰到的正好是刚安排好一切的警察本人，他知道老头不是省油的灯，这才因为担心特意过来看看。当得知女孩没有追到，反而闹出了几条人命，警察便当即命令弟弟把几个人全部灭口，然后让老头来帮他们顶罪。听到这里，老头不再淡定，警察下山的同时，他也疯狂的去追女孩。而此时金山忙的老太还没有彻底凉透，为了不被他的亡魂纠缠，弟弟还特意叫人给他套上了麻袋。埋尸的工作交给了最没用的官员，然后所有人立刻出动，全部赶去追捕女孩。由于刚才听到了枪声，稍作停顿的女孩也被2个家伙追上，即便她转头就跑，还是被一枪当场放倒。好在这一枪只是擦了个边，然而2人不想放过，还是再次抬起了枪管。老头干净利落，瞬间制服了另一个家伙，但刚才那枪只是为了救人，不愿滥杀无辜的他，还是选择放过了另一个凶犯。官员埋好老太的同时，老头也把女孩带到了安全的地方。此刻的2人都深深清楚，刚才那声枪响肯定是带走了老太。老头本想立刻带女孩回家报警，可女孩一直吵着要那条项链，无论他如何劝说，女孩就是不肯离开。这句话说的容易，但面对一帮拿枪的凶犯，纵使老头有通天本领，也不得不做好十足的打算。凶犯们发现同伴的尸体，同时也发现了老头的标记。弟弟瞬间反应过来，这是老头的陷阱。此刻的他们身处低坡，一旦被老头占领高地，无疑是要被当成靶子一样射穿。可聪明的他刚想离开，就被坡上的老头警告了一枪。老头接连开枪，故意让敌人慌乱。而当他现身的那刻，下面的人也彻底没有了反打的手段。핸드폰 던져. 영감님! 여기까진 잘 정리할 수 있을 것 같은데 뭐 이러실 필요까지 있나? 총 내리세요! 나 분명히 얘기했어. 잘 받아요!虽然老头熟悉地形，但还是众人围困在了河的中央。一番疯狂的对射之后，双方也都开始换弹。虽然他们打中了老头一枪，但僵持下去也不是办法。于是弟弟立马示意2人，要他们绕到老头的侧面，眼看就要被2面包夹。老头立刻做出判断，打断一个家伙的瞬间，火速起身冲上了岸。老头成功逃跑，凶犯们也仅剩4人，一帮人被杀得兵荒马乱，也因此产生了内讧。断腿的家伙刚要退出，没想到话还没说完，胸前就射进了一发子弹。明明是高官开枪杀人，可弟弟却把账算在了老头身上。就在他们继续追击的同时，老头也返回了约定的地点，可女孩没有听话，独自跑到了一边。痴傻的他因为出现幻觉，看见了已经死去的父亲，听见女孩叫自己爸爸，老头猛然想起了往事。10年之前，他带着女孩的父亲一起下矿，在短短几个月内就赚够了买房的钱。可此事本该是皆大欢喜，但男人却被中介坑骗，用所有钱买下了一座荒山。而诞下女儿的妻子看不到活下去的希望，便在山上的一棵歪脖子树上将自己吊在了上面。妻子死后，男人对生活不再抱有幻想，但为了养活母亲和女儿，也决定最后一次下矿之前，将妻子的婚戒交给了老头保管。下矿的那天，他们不幸遇上了矿难，男人被死死压住，也放弃了活下去的打算。他在用身体给老头撑起石头之前，委托老头帮他照顾好女儿。虽然最后老头成功得救，但心里也一直愧疚，认为是自己害死了男人，也让当时的他认识了最信任的林警官。可是在那之后，老头患上了一种邪病，虽然让他很难亲近外人，但唯独却对祖孙俩格外照顾。加上身负男人的委托，也成了在女孩遇到危险的时候，他不惜拼上老命都要保护好女孩的真正原因。老头发誓一定帮女孩拿回项链，但在此之前，他首先要让女孩安全。可如今有人追杀他们，为了保险起见，老头还是事先写好了给林警官的留言。 지금부터 진짜 사냥 한번 해볼까?
老头打算趁着夜色带着女孩赶紧下山，可在中途又遇到了凶犯。一阵乱枪过后，俩人陷入绝境。承诺要保护老头的女孩突然冲向了正在换弹的凶犯，但没等他冲到身边，就被人家一下打翻。可看见这一幕的老头却彻底红眼，玩命扑倒一人之后，差一点就用刀把那家伙当场解决。发现打黑枪的高官，老头立刻更换了目标，把高官扑倒在地，便疯了一般撕咬起来。 영감! 사람이 아니라 짐승이었구만. 머리 사냥 당할 만했어. 산에 허옇고 늙은 몹쓸 것이 있다더니 바로 당신이었네. 老头患上的这种邪病让他变成了野兽，也正是因此让他变成了只能守山的人。 나는 영감이 이런 사람인 줄 정말 몰랐네. 싸이 병신 새끼야 저 영감 쏘라고! 회장님이 가만둘 것 같아! 잠깐! 이런 씨발! 새끼가 더럽게 시끄럽네. 가서 이제 총 줘봐. 야, 너 진짜 산재 처리해야겠구나. 총 줘보라고 씨발! 女孩虽然痴傻，但却是柔道黑带，只要有近身的机会，她就是无敌的存在。抢回了老头的猎枪，女孩就一头晕倒。但原本就不想杀人的老头，没有选择上去补刀，而是立刻忍痛背着女孩藏进了当年出事的矿洞。把女孩安顿好后，老头不停地溃败亡魂。此刻他仍然愧疚自己，没有履行好保护女孩的诺言。痴傻的女孩似乎有种奇异的本领，醒来的第一句话就是告诉老头，她刚才看见了父亲。 아빠 봤다? 아빠가 그랬어. 바람을 잘못 하나도 없다고. 울지 말라는. 因为山上叮叮当当响了一天，林局长也接到了村里的报案。他带着全体警员赶来巡山，发现尸体之后，瞬间就联想到老头肯定出了事情。他叫人寻找老头的同时，老头也已经返回去寻找项链，可他却因为太过着急，导致忙中生乱，主动钻进了俩人设下的陷阱。 弟弟的枪响传遍了整座大山，局长带人前往的同时，山下的哥哥仿佛也看穿了一切。两人以为老头已死，便放松了警惕。可刚要下山寻找出路，一声枪响又再度袭来。弟弟孤军奋战，也被老头吓破了胆。他不断咒骂，试图激怒老头，却被丢下来的尸体吓得不敢动弹。他本以为老头还在岸上，却没料到老头居然从水底钻了出来。当反应过来，老头是抱着尸体跳下来时，此时的局面也已经盖棺定论。 아, 진짜 돌겠네. 정말 어떻게 살아나셨을까? 아! 씨발 다 끝난 줄 알았다. 근데 내 궁금한 게 하나 있어. 그 팔푼이한테 이렇게까지 해서 얻는 게 뭘까? 금이요? 아? 아니면 날건 막 뜯어먹으면 좋아요. 그래서 그 어린 것도 아껴뒀다 뜯어드시려고 그리. 仅剩一口气的老头强撑着回到矿洞，可就在呼唤女孩的时候，却被埋伏在这儿的哥哥一下打翻。发现女孩已经出来，哥哥当即抬起猎枪，老头拼上性命，死死抱住哥哥的大腿。即便被砸得头晕眼花，还是趁机用刀，试图做无谓的阻拦。愤怒的哥哥原本不想搭理，可老头不依不饶，也让烦躁的他彻底眼红。
먼저 해. 直到女孩将信件交给警长，才揭开了隐藏10年的秘密。原本老头本有1儿1女，但因为患上了邪病，之后就很少联系。他的儿子大国因为一次醉酒，意外让女孩的妈妈怀上了他。作为好兄弟的男人，帮大国娶了女孩的妈妈，而这也说明女孩正是老头的亲生孙女。到死都攥着戒指的他，完成了男人的委托，保护好女孩的同时，也用自己的性命做到了一个爷爷能为孙女付出的一切。爸爸用一条绳子把自己和妈妈拴在了一起，而变成项链的婚戒也成了女孩最在意的东西。纵使她拴走了最爱她的老头，即便她也拴走了养她长大的老太。 이제는 안 뺏겨. 절대로